公元23年，蜀汉刚经历夷陵之败，刘备病逝，国家空虚动荡，北有曹魏虎视，东有孙权窥视，南方益州、张科、越绥三郡同时叛乱。诸葛亮面对几乎绝望的局势，却选择暂缓出兵，反而在南征途中反复擒获又释放孟获。他的每一次行动都看似矛盾而谨慎。那么这场军事操作的背后，究竟隐藏着怎样的智慧与战略布局？蜀汉的未来又将因他而如何改变？张武2年，公元222年闰6月，刘备兵败夷陵（今湖北宜昌）。8月，刘备撤退至永安，也就是白帝城。诸葛亮大叹，可惜法正故去，否则必能阻止陛下东征之举。张武3年，公元223年2月，刘备病重，召诸葛亮到永安，与李严一起托付后事。刘备对诸葛亮说：“你的才能是曹丕的10倍，必定能够安顿国家，终可成就大事。如果世子刘禅可以辅助，便辅助他；如果他没有才干，你可以自行取夺。”诸葛亮提气地说：“臣必定竭尽股肱的力量，报效忠贞的气节，直到死为止。”刘备又要刘禅视诸葛亮为父，延至4月，刘备逝世。诸葛亮忍着悲痛回到成都，宣布了刘备的死讯，随后辅佐刘禅继位，史称蜀汉后主。刘禅封诸葛亮为武乡侯，开设官府办公。公元223年，蜀汉张武3年6月前后，益州郡的汉族豪强雍凯趁蜀国在夷陵兴败、刘备病逝以及黄元叛乱的混乱时机，册任张科郡太守朱褒、越绥郡收王高定以及益州郡少数民族头领孟获等一起叛乱。他们杀死了益州郡太守郑安，又把接任的太守张翼抓起来送往东吴。越绥郡则杀死了郡将焦黄，而张科郡则杀掉了陈氏常先，一起反对蜀汉政权。由于蜀汉新招大败，兵力损失巨大，加之刘备刚刚去世，国内局面需要整顿，因此诸葛亮没有立即采取平叛的军事行动，而是采取了招抚的措施，但是并没有取得什么效果。在北有曹魏大军压境，东有孙吴荆州军威胁，南有三郡叛乱的困难形势下，诸葛亮采取了北抗曹魏，东和孙权的战略。于公元223年10月，派邓芝到东吴进行修好，并取得了外交上的成功。接着，在公元224年，积极进行兵力补充、整训等战役准备工作。这样，在公元225年初，已经具备了南下平叛作战的条件。于是，诸葛亮在成都开始组织这次南征战役。公元225年，蜀汉建兴3年3月，诸葛亮大军开始行动。首先沿水路自成都快速到达博道，经四川宜宾，而后以博道为前进基地，开始分兵行动。登陆马军军自博道向东南的张科郡进兵，东路的李辉军自驻地平邑沿小路南下益州郡，偷袭孟获的后方。诸葛亮的西路主力自博道折向西南，进军到安上，经四川平山一带。这时高定的主力主要集结在毛流、定作、背水经四川美姑一带。诸葛亮为了吸引叛军主力决战，在到达背水地区后暂停前进，以等待叛军向背水地区集中，以便一举消灭之。高定的主力果然向背水地区集中，自益州郡北上增援的雍凯、孟获部队也在向这个地区运动。这时叛军内部发生了内讧，高定部将杀死了雍凯，结果造成孟获军停止了向背水地区的增援。诸葛亮看到已经不能将叛军拒而歼之，于是果断向当面的高定军发起了进攻，击败了高定军。高定的部队后撤到群都，经四川西昌，准备继续抵抗，又被诸葛亮大军击败，并攻占了群都。高定带领残部2000人不肯投降，继续抵抗，被蜀军最后全部消灭，高定战死。这时孟获军已经向益州郡老家撤退，诸葛亮大军立即展开追击。与此同时，马军的东路军进展顺利，在张科郡击败了朱褒部队，平定了该地区的叛乱。
李辉军在攻入南中益州郡一带孟获根据地后，遭到了强大部族武装的包围。李辉在孤军深入又没有诸葛亮大军消息的情况下，利用欺骗手段麻痹部族武装，而后趁其不备发起反击，一举将优势的敌军击败，并荡平了益州南部地区，占领了孟获的根据地，切断了孟获军的退路。公元225年，诸葛亮大军渡过泸水，进入益州郡，在克服了气候、地形、运输等困难后，在沛县今云南曲靖以北地区追上了孟获的部队。据汉晋春秋华阳国志记载，南征过程中出现了七擒七纵孟获的故事。诸葛亮曾派人调查孟获的情况，得知孟获在当地非常得人心，这样一来因公更加不可行，有可能会引起百姓更为强烈的反对。诸葛亮决定先让孟获臣服蜀汉，然后利用他的威信收复南中。诸葛亮首先开战，当他要求士兵上阵随便抵抗几下之后，就朝后撤退。孟获看到蜀军溃逃，还以为他们打不过自己，便洋洋得意起来，命令对蜀军穷追猛舍。但他没有想到，诸葛亮已布下了陷阱等着他。孟获被抓后，见到诸葛亮，脸上露出不屑的表情。他以为诸葛亮要杀死自己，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诸葛亮居然命人给他松绑，还轻言细语劝他不要再和蜀汉作对。孟获不听，嘴里一直叫骂着。诸葛亮也不反驳，只是笑着领他参观蜀军军营。在这之前，诸葛亮故意把精壮的士兵都藏起来，让孟获以为军营里只有些老弱残兵。孟获看了之后，对诸葛亮说：“这次被你们抓住，是我作战失误，现在得知你们兵力不过如此，这样的话，打败你们是再容易不过的事情了。”孟获这么说，正中诸葛亮下怀。诸葛亮命人把孟获送出大营，让他好好准备一番再来。到了这天半夜，孟获率领500名士兵前来偷袭蜀军，一路上什么埋伏也没有，很顺利的进入了军营。正当孟获暗自得意偷袭成功的时候，蜀军突然从四周冒了出来，把孟获一行人围困在中间。原来诸葛亮早就猜到孟获半夜会来偷袭，已经部署好了埋伏等着他。孟获再次被擒，可他还是不服气。诸葛亮也很大度，仍旧放他离开，等着他下一次进攻。如是几次之后，孟获再也不敢小看诸葛亮了。他把几位部落首领召集起来，带着联合大军攻打蜀军。诸葛亮轻轻松松把他们引进设好的埋伏里。部落首领们十分慌张，纷纷请求孟获想办法逃脱。正在这时，诸葛亮传话命令蜀军放孟获等人回去。部落首领没料到诸葛亮会这么说，心里都很不踏实。孟获却流着泪说：丞相对我们仁至义尽，如果我们还执迷不悟的话，真是该死了。说完便领着众首领投降了诸葛亮。接着诸葛亮大军南下到达沛县地区，与李辉的部队会师。随后大军向西挺进，进军滇池（今云南晋陵东），并分兵平定了四周的部族。这时是公元225年秋，整个战役胜利结束。七擒孟获一词在汉晋春秋华阳国志出现，三国志却没有，所以一直有质疑此事只是虚构。但裴松之的《三国志注》及司马光的《资治通鉴》都将七擒孟获载入书中，而且与《三国志》没有冲突或出现史料上的错误，又有二传史料，所以大部分学者都相信七擒孟获。亦有指云南一带有孟获七擒诸葛亮的说法，不过此说法对历史事实有所矛盾，如孟获是七擒诸葛亮，诸葛亮又如何平定南中及推行多种治南措施，所以多是以讹传讹或是提高部落声望的说法。